五指山，你想要独自挑战我？大地裂开来吞噬龙民协调者，进攻！怎么会这样？大象，目光之锤正在撤退，我们守住神殿了，强化防御攻势。我有很多很多商品，祝我们的朋友好运。还有一个将军还活着，动作要快。我能帮你什么忙吗？务必小心。下落比亚东萨卡罗兰祖，瓦拉贡下落比亚东萨卡罗兰祖，瓦迪罗兰祖。黑暗之潮变弱了，我能帮你什么忙吗？你真的是传说中的英雄。守护巨龙已经集结，正在等候你，快去吧。再见了。巨龙之魂的力量太强了，我无法安全地使用它，它所含有的混沌力量会使我们灭亡。那我们就真的失败了？也不一定，我相信，是的，也许能成功。永恒之眼的巨猿红魔也许能让我们结合巨龙之魂里面的魔法矩阵。没错，我懂了，我们终于可以用死亡之翼自己的力量来对付他。我不能使用这个，我感到危险。在如此关键的时刻，有一个为我们精心安排的陷阱。
我们没有选择，我们只能相信盟友了。那我就开启进入永恒之眼的路吧，英雄们，你们不能失败，艾泽拉斯的未来就交给你们了。这里有永恒之王帮忙，先别急，小家伙，你们不会活着离开这。神仙在赶快逃吧，惹毛暴风是舞者了，我要杀光你们。他们还对抗我会有什么样的下场？懦夫，你们这群弱小的家伙。直言无妨。赞美泰坦，他们回来了。也算是意料中的事。很好，我们立刻就进行仪式。仪式会消耗我们大部分的力量，因为它会抽取我们的每一分精力。我们将会不堪一击。英雄们，这个重担又得落在你们身上了。当我们用守护巨龙的力量强化巨龙之魂时，你们必须保护我们不受死亡之翼爪牙的攻击。等你们准备好，跟我说一声。你好，朋友，你想要什么？高兴又见到你，亚历史卓沙。我离开这段时间忙得很，忙着把你可悲的幼龙转为无脑的怪物，只听从我的命令，过程相当痛苦。他们不再是我的幼龙。摧毁他们。我离得太远了。现在没有目标。需要目标。
我要先找到目标。这些幼龙实验品只不过是实现更远大目标的手段罢了，你会看到研究我的龙蛋有什么成果。奈夫利安、奥尼克西亚、塞斯特拉都不算什么，面对我最终极的杰作吧。暮光之时已降，你们可悲的凡人即将毁灭。我感到平衡被一股强大的波动干扰，如此混沌在燃烧我的心灵。哇，是终结的开始，遮掩阳光的印记，通知末日降临的铃声。我就是为了此刻而生，在绝望中迎接你们的死亡吧，凡人们。现在就是暮光之时。大地之力啊，请聆听我的呼唤，在这个黑暗之刻保护艾泽拉斯的最终防卫者吧。但我是奥特拉。我不能使用这个。我们的力量都灌注到巨龙之魂里了，我们的命运就交给你了，大地守护者。塔雷莎、凯恩、阿格拉，我不会让你们失望，不会让这个世界失望。欢迎。正要前往大漩涡，我们必须阻止他。想要吗？如果他逃到地深之源，我们也许就没机会了。再见，再见。这真是太刺激了。事情而死，神速前进，一切都仰赖我们的速度，不能让毁灭者逃走。我还真期待你们能到得了这里，你们最好真的能跟我好好打个一场。我们已经上粉了，这样会走我需要再靠近一点。你没办法靠近主人的溶剂兵攻击。全体船员前往战斗位置，那些怪物击退。Come on.
来看。我需要再靠近你。甲的飞龙集中攻击，我需要再靠近一点。看来我得自己动手，好极了。我已经超出范围了。迟疑，而迟疑。
抓掉。
好，朋友。结束了，毁灭者终于救了。现在该开始替我们世界疗伤了。你达成了不可能的任务，在全艾泽拉斯都怕你会失败的时候，竟然成功了。你的前面就是守护巨龙的储藏箱，拿走你想拿的东西吧。你获得了这个权利。不过你们最好动作快点。你好，朋友，你想要什么？你们都徒劳无功，我会撕裂你们的世界。我会带你到靠近翡翠梦境的地方，如果战斗太过激烈，可以在那里喘口气。我现在没有目标。我会用秘法替你充能，来轰炸你的敌人。我的火焰不会伤害到毁灭者，一切的终结者，无法逃避，也无法动摇。我就是浩劫。我们越来越接近了，我现在将翡翠梦境超乎想象未知的力量交给巨龙之魂。我可以感到元素在苏醒，欢呼，大灾变结束了。与我们并肩作战的勇士们拯救了我们的世界，但今后我们只能拥有凡人之躯了。我们现在已经达成守护巨龙的伟大使命，而我们的古老力量也随之用尽了。虽然我们所剩的日子已经不长，但是新的世代会随着生命的轮回繁衍下去。今天的胜利是属于起身对抗邪恶的所有人。你们是艾泽拉斯真正的守护者，世界未来的命运掌握在你们的手中，因为属于凡人的时代已经开始了。这一刻是最关键的时刻，只有心中的火才是最明亮。许多事尚未完成，你看来有心事，你让我感觉你好，朋友。
你想要什么？